这是一个简单的小工具，它可以截取荧幕的画面，比如说我要截取这个区域，然后把它放开，我就可以把它储存成一个图片。那这个图片呢，我就可以把它做标示。假设你会利用这样子的软体的话，你可以制作说明书。利用说明书，你就可以把这个说明书拿去卖，或者是你做一些操作手册，任何商品的操作手册，或者是任何软体的应用说明，你都可以把这个电子书拿来贩售。这个就是软体为你带来的效益。或者是你有问题，你要询问别人的时候，你可以利用这个软体，然后在这个图片上面去打字，或者是把它做标示。那你可以马上把这个图片截取的图片传送给这个电脑工程师，让他帮你解决问题。好，这就是一个软体的应用方式。那又或者是呢，好，这个功能我们另外再看到一个功能很棒的，就是我们可以把它录成影片。比如说 OK， 我要录制的影片画面是这个区域，然后我选择录制影片，这个时候呢，它就开始倒数计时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画面录制起来。那录制完毕之后呢，我们来 finish， 结束这个画面录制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直接按播放，就可以把这个画面录制起来。那录制完毕之后呢，我们 OK， 这个软体很棒。那这个软体又不用钱，所以呢，它不但可以解决你电脑方面的问题，甚至你可以把这个说明书啊拿来贩售，或者是你做成的影片啊拿来贩售，做成一个简单的创业行为哦。